经常开车的一定要注意了，最新的碰瓷套路来了，真的是让人防不胜防。视频车在路上正常行驶，结果路上突然出现一位拉着行李箱的女子，视频车毫不犹豫地停车礼让，可女子却是不断地示意视频车先走。就当双方僵持不下的时候，视频车没有任何犹豫，直接倒车远离了现场。此时就会有人疑惑，车主为何不走而选择倒车远离？其实这就是防不胜防的行李箱碰瓷套路。假如你一旦开过去，他就会故意把行李箱推到你的车前，只要你的车子撞到行李箱，那你就彻底中招了。此时周围就会立即出现几个人把你围住，并且当着你的面打开行李箱。这时你会发现里面是一堆碎掉的瓷片，而这时他们就会告诉你这是古董瓷器，价格特别昂贵，然后就会让你私下赔钱。这种套路基本都是防不胜防。